奔驰换一针新冠疫苗。中国的疫苗在世界上就是这么抢手。阿联酋是全球首个批准中国国药集团新冠灭活疫苗上市的国家。老外要想打正宗的中国疫苗，那你就得来阿联酋。英国的土豪们听到这个坐不住了，私人富豪俱乐部开始组团飞往阿联酋。现在这个项目的会费已经高达25000英镑，折合人民币22万元啊！你想，人家要20多万打一针，咱们在自己的家门口吃着火锅还唱着歌，国家就把疫苗免费给咱老百姓安排上了。有句话说得好，如果你觉得很舒服，那是因为有人在为你负重前行。这安全感呢，就像空气一样，有的时候察觉不到，没有的时候特别明显。在困难面前，祖国给了我们最高级别的安全感。我只想说，此生无悔入华夏，让我们一起为祖国点赞。台湾是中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，我们的行动就是维护台海和平稳定，我将采取一切必要反制措施。抖音，我爱中国，我要加入中国国籍。不行，我会说中文，我要加入中国国籍。不行，我愿意留在中国工作。不行，中国国籍也太难加了吧。你知道吗？我国是全球公认的最难入籍的国家之一。美国光2019年新入籍就有84万人，而我国在2000至2010年10年加起来，成功加入中国国籍的外国人不到1500人。算了，你们继续排着吧。从这高反差不难看出入籍中国的门槛之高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想要加入中国国籍，得先满足这3个条件之一。第一是要么有中国人的近亲亲属。妈的，以后我要加入中国国籍。第一，小孩子可不能说脏话哦。好的，妈的。第二，要么有外国人永久居住证，但这个最难获得，需要外国人在中国境内投入50万美元，并持续3年。或者中国企业任职高管技术岗位满4年。再或者就是有特殊成就的人才才能获得珍贵的外国人永久居留证。第三，要有其他正当理由就可以入籍中国，所以想入籍中国靠嘴可不行。让我们来看看那些曾经成功入籍中国的外国人都是些什么水平。韩春，第一个加入中国国籍的人，他是原子弹的发明者之一。罗伯特蒙代尔，诺贝尔经济学奖获得者。费林加，诺贝尔化学奖获得者。马布里，著名球星。所以相较于有钱就能去的外国，能入籍中国更像是一种荣耀的象征。而如果是之前加入了外籍的华人，想要恢复中国籍就简单多了。200。不但骂人的了。哎呀，这250块，回等通知。谢谢。最后我想说，我族不易，请珍惜。而我一庆幸，生来就是华夏人。抖音。今年3月啊，美国政府就花大手笔啊，20亿美元，向3家公司订了5亿个这样子的免费检测盒。那它的目的呢，就是为了让民众可以和奥密克戎共存。这3家公司里，其中有一家啊，还是来自中国的。那其实呢，申请免费检测盒的整个过程也是非常简单，你只要登录以下这个网站，然后填写你们家的住址，还有家里有多少口人，美国政府呢就会根据1个人4个检测盒的量，然后呢送到你家中。而就在本周四的时候啊，拜登政府又宣布，由于考虑到今年秋冬这个疫情数字又有可能会反复，所以呢还将会再发一波哦。那除了这个免费的检测盒之外呢，美国政府还会发这样子的免费抗新冠的药，那这其实就是我们家当时的有领取的啊，也就是辉瑞特效药帕克斯洛维德。这个在中国啊，一盒能卖到3000元人民币的药，哎，在这里也都是联邦政府买单哦。而对于上学的小朋友来说呢，每个月都可以领取4个这样的检测盒。而如果学校里突然出现了新冠病例的话，那当天老师就会发一个检测盒回家，让你赶紧回去自测了。由此可见啊，美国与病毒的共存是美国人民可以躺平，美国政府可是一点儿都不敢躺平。而且啊，放开不等于放任，在解封之前，那么然而美国人紧张呢，其实现在除了中东的枪爆声，那就是中国人抛美债的消息。中国近2月啊，抛售了美债622亿元，这个数字多吗？放在个人身上多得可怕，但放在国家主体上，那可就差了一个量级了。相比之下，这622亿美元就显得不那么多了，但也是一半的香港持有的美债数量。但我们放到整体抛售数字来看呢，这一个月全球抛售美债总额就达到了1115亿，而美债大户里除了中国就是日本，中日合起来抛售了美债420亿。
那么我们现在就要问了，为啥要抛售美债呢？其实说白了，为什么买债，不就是因为看好发债的人以后能连本付息还给你吗？那抛售也很简单，就是对发债的人未来不那么看好了。之前说过啊，美国国内通胀严重，美联储不断加息，拜登政府呢撒欢似的无限印发美元，加剧美国的国内通胀，这就是以一国之力拖累整个世界的金融秩序，让很多以美元结算的国家跟着买单了。而且更重要的是，俄乌冲突之后啊，大家都看到了美国是怎么对待俄罗斯的，拒绝俄罗斯使用 SWIFT 结算体系，让大家对美元的信心一直落到了冰点。所以啊，抛售美元最直观来说就是对美国不信任的表现，是对美国经济不看好的表现。中国的美债持有水平呢，到现在是创下了自2010年5月以来12年的最低点。其实啊，也不光近两个月抛售的多，从去年12月开始，平均每月减持幅度都超过了100亿，因此啊，早早的就降到了万亿以下。而且呢，不光是美国国债，美股此时也在挨揍。前段时间呢，华尔街就发出了抛售预警。引用摩根大通的测算数据啊，全球基金经理们将在今年最后两周抛售高达1000亿美元的股票。那么这些抛售出来的钱去哪儿了呢？美国最大的债主啊，其实就是中日两国。中国呢，抛售了美债，转手买了黄金。所以你能看到啊，这两个月黄金的价格从1620元涨到了最高1832元。第三季度各国央行累计买入黄金高达399吨。而日本呢，因为日本的国债收益率自2015年以来首次上升到零以上，告别了负利率，所以呢也让日本的资本回流。所以啊，中日抛售了美债之后，美国联邦政府自然非常头疼，美债规模现在已经突破了30万亿美元。以当前的美国财政收入计算，不吃不喝也要还10年才能偿还。所以啊，万德、摩根大通、摩根士丹利和高盛等多家投行都表示过，美股可能在2023年上半年再次遭遇暴跌。他们大多认为啊，美国股市以及全球股市尚未反映出普遍悲观的经济衰退预期。当然最后啊，美国财政部对中国肯定是有怨言的，所以他们一直在偷偷嘀咕，认为中国的实际黄金储备应该超过了美国和德国的总和，达到了西方的很多富人呢、啊，现在自己花钱跑到那个阿联酋去打中国国药的灭活病毒，打一针挺贵的，从飞过去办签证，全部打下来25万人民币，打一针。这个外甥女的例子，她去台湾念大学，在大学里头跟一个哲学的老师讨论这个大陆跟台湾发展的对比啊，最后这个老师突然间抛出，他觉得是杀手锏，你们没有民主啊，你们没有选举啊，你什么都可能比台湾地区好，大陆没有选举。那不就是那个一说什么都是你被猴打过？对，然后呢，我外甥女淡淡的回了一句，她说：“你有选举啊，你能选出来习近平吗？”当圣诞老人来到中国，会发生什么呢？这个车不能上路了，这是保护动物吧？而且你还撤遮挡机动车号牌。再见，戴口罩，把口罩戴上。原来就在几天前，远在芬兰的圣诞老人收到了一个中国孩子的愿望。为了实现孩子的愿望，圣诞老人用玻璃瓶收集了一些极光，立刻动身飞往中国。然而当他刚飞过长城，就听见了中国空军发来的警告。这下圣诞老人只好徒步前行，可还没走多远，就遇到了开头发生的一幕。为了准时抵达，圣诞老人选择坐长途汽车。扫一下健康码。见事情不妙，圣诞老人立马开溜。可没曾想，搭了顺风车又遇到了检查站，他直接跳下车跑进了林子。这一路奔波逃窜，圣诞老人的袋子都破了个洞。接着又在滑下山坡时，不小心弄碎了瓶子。圣诞老人绝望了，他痛哭流涕地扑向大白寻求帮助。大白把圣诞老人带到了村子，他要在这里隔离14加7天。正当他伤心地看着愿望纸条时，一边的玻璃窗传来动静，原来正是许愿看极光的小男孩。圣诞老人决定想一个好办法实现孩子的愿望。而随着日子一天天过去，圣诞老人也发生了变化，他入乡随俗，逐渐学会了中文，学会了缝补衣物，双手也逐渐干农活变得粗糙，直到隔离结束这天。Oh my god！ 所以你就
我就是圣诞老人呀。所以激光说月亮就没有了。有，我还有呀。孩子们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你们看，孩子们，你往天上看，往天上看。哎，看到没有？看到了，看到了。